好 ，OK， 这个单元是循环的最后一个单元，就是淋巴循环系统哈。那我们已经介绍过血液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介绍是淋巴循环系统。淋巴循环系统呢，它主要的构造有，应该说主要的组成有哪些呢？好，第一个，就像我们血液一样，我们有血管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还有管叫什么管呢？就叫做淋巴管。好，所以有淋巴管，刚刚各位有看到那个动画里面的绿色的管子，淋巴管，对不对？那淋巴管也是一样，它也是我们全身都有了哈。那第二个是淋巴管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呢？就叫淋巴哈，或淋巴液，淋巴液，淋巴，哦，简称为淋巴，淋巴液，这样有血液，那有淋巴液。为什么他们都要叫淋巴？就简称对，好，因为它的英文就叫淋。这是淋巴液，好，对 ，LYMPH， 好，那么呢，还有一个东西叫淋巴结，哈，淋巴结呢是一种防御的构造，哈，在我们的身上，有些时候会有一颗一颗小颗粒，哈，耳朵后面啊，有些脖子很多，哈，有些时候摸到有一颗东西，那个其实就是淋巴结，哈，它是要保护你的。那淋巴癌？淋巴癌就是淋巴细胞啊发生不正常的分裂哦。那癌症 的相关的以后，我们在下学期讲细胞分裂再讲。老师，为什么我那个脖子这边都有凹的？就是因为每个那个那颗淋巴结长的位置可能不太一样，我会稍微跑来跑去的。那我感冒的时候那些就肿。对，因为它、就是对，没错，淋巴结的话在感冒的时候或生病的时候会肿起来，因为它正在杀菌，它就会发炎。对，就像我们我们那个扁桃腺会发炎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全身的那个淋巴结都是怎么的？其实肿起来是因为它正在工作的关系啊，它必须要杀菌。所以它会那个淋巴。那为什么会肿起来？是因为它会吸引更多的白血球到那边去工作，所以那边就会肿起来。好，所以肿起来代表说你真的有病菌入侵哈。好，所以这是这些部分哈。那我们来介绍一下为什么会有淋巴循环。其实它跟血液循环呢，非常的有怎么样，很密切的关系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是怎么发生的呢？首先呢，我们的身体呢，其实有很多的微血管，对不对？那微血管其实它并不是一个完全密闭的一种管子，好，这个微血管呢，它其实有很多的什么呢？很多的缝隙。那我们知道微血管里面装什么东西？血液，对不对？不是只有红血球，还有什么东西？有血浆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血球，对不对？那因为呢，微血管它其实并不是完全密闭的，它那个管线旁边有一些漏洞，啊，那什么东西会流出来呢？基本上血球会跑出来，那什么东西会流出来？血浆。好，血浆会流出来，只有黄黄的那个血浆会跑出来，透明的血浆。所以呢，血浆就流出来了。那其实身体是故意让它流出来，为什么要流出来呢？因为你的微血管旁边大部分都是很多什么，很多组织啊。我们身体不是有很多组织吗？肌肉组织啊，神经组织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有什么皮膜组织等等的。好，所以我们旁边其实有很多组织的细胞。我把血浆先擦掉吧，应该血浆要写在这边。好，这个身体其实血管旁边很多组织啊。那原本呢，在微血管里面叫做血浆，好，血浆。那血浆为了能够更有效率的给这些组织养分，因为扩散有些时候还是太慢，所以它就会流出来，就直接把那个细胞泡在什么血浆里面，对不对？那血，因为我们知道那个血浆里面有什么成分，有水，有养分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些什么氨基酸啊、矿物质哈，所以当它流出来的时候，组织可不可以得到那些养分呢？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组织得到养分了。那问题是，这些血浆流出来很简单，如果流回去就怎么样？很困难。就像那个水管会漏水，水会喷出来，对不对？可是那水会不会自己流回去呢？不会，就在外面积一大堆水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血浆跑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跑出来就叫什么呢？我把它叫做组织液，就是组织怎么样泡在哪里呢？所以其实
同学，组织液跟血浆的成分非常怎么样？相似，对不对？那这些组织液如果没有回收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知道吗？水一直流出来，都没有流回去。缺水。那你的血液就水变成水。对啊，你会淹水，对不对？那在你身上就会发生一个淹水的现象，叫做水肿。对。那组织液如果累积太多，叫水肿。有没有看过水肿的现象？有。啊，冷就没出来，就是刚睡醒，然后脸都很肿，这样子，就是因为那组织液没有那个流动，或是脚坐很久，脚就会肿肿。好，有些人会水肿啊，水肿的话就是你看那水肿跟一般人不一样，就是水肿就是你这样压下去，那个肉不会弹回来，就是凹下去了。好，对，当然都是年纪大的比较会有这种现象。对，年纪大的。好，所以呢，组织液如果过多的时候呢，过多的时候会形成所谓的水肿，有听过水肿吧？过多叫水肿。好 ，OK， 所以当然不能让自己身体就是水肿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怎么办呢？这时候就有一个神秘组织出现了。好，不是神秘组织，就是这时候就出现了救星，就是我们的淋巴，淋巴出现。那同学，淋巴会做什么事？淋巴就会吸收这些组织液，这些流浪的组织液就被淋巴吸收了哈。对，没错，就很像那个什么吸尘器，ISIS， 对，很像那些恐怖分子哈，因为它专门吸收那些流浪的那些难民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些组织液它如果没有被好好处理，它到处身体乱流，对不对？而且因为组织液这时候会生病嘛，对不对？就会把那些细菌带到全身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就由这个，好，这个叫做淋巴管来回收哈。好，那注意哦，淋巴管的末端是封闭的，它不是打开的，它是封起来，而且它里面还有什么构造呢？它有很多小小的瓣膜，它有瓣膜。它跟谁一样有瓣膜呢？心脏还有呢？那个静脉。静脉有瓣膜，对，好，静脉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些组织液呢就被淋巴管来回收，好，淋巴管。所以淋巴管可以回收这些流浪的组织液。可是因为这些组织液有些时候可能有一些细菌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回收，你要先怎么样把它弄干净，要过滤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淋巴管呢会回收这些组织液，组织液就改名字叫什么呢？叫做淋巴，淋巴液。好，所以就变成淋巴了。那这些淋巴呢，它流到这个我们叫做淋巴结里面，淋巴结里面有很多的房间。很多的间隔，它做什么用呢？它就是用来做什么事？过滤，好，过滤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叫做淋巴结，它里面有很多很像警察的东西，叫做淋巴球，对，所以呢，这些组织液它要先经过净化，知道吗？净化它的心理，知道吗？净化。好，淋巴结可以过滤。过滤，好，那基本上这些还是可以回收使用的，就是说它们还是我们身体很重要的部分，所以淋巴结过滤之后呢，里面有很多的淋巴球，淋巴结含有淋巴球，淋巴球就是白血球的一种，淋巴球，淋巴球是跟白血球是很类似的功能，白血球。它是一种白血球 ，OK。所以呢，经过里面的白血球把那些病菌怎么样杀掉之后怎么样，接下来就变成什么，就很干净了。这时候要做什么事？要重新的怎么样，把那些血、把那些淋巴送回去哪里？送回到血管里面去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就可以不会说，都漏出来，然后那个胃越来越少，所以呢，最后它会接到哪里去呢？
接掉一条很大的管子，叫什么？静脉，最后接到静脉，大静脉。所以老师淋巴没有动哦。淋巴没有动，那跟静脉一样，都是要靠肌肉的挤压才会回收，才会流动。所以它有瓣膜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说淋巴管呢，含有瓣膜，好，它有瓣膜构造。它跟静脉一样，都有瓣膜，因为它们的压力很低，流动的速度很慢，好，所以需要瓣膜来协助那个血液，避免血液倒流。好，好，所以我再说明一次，淋巴液怎么来的？这个概念很重要哦。它最早来自于什么？渗出血浆，血浆的渗出，对不对？血浆渗出来之后，就变什么？组织液。组织液，组织液虽然提供了很多养分，但是必须要怎么样？回收。好，好，那回收的话，谁来帮它回收呢？淋巴。就淋巴管，淋巴管来帮它回收。淋巴管回收之后呢，经过谁的进化呢？淋巴结的进化，进化之后就可以重新的回到哪里？接回到静脉，在你的锁骨这边会接回到静脉去哦。所以这样就完成一个循环。所以淋巴最后就会变成，会变成什么呢？变成血浆。好，所以这三个东西其实成分还蛮相似的哦。那有种病叫做橡皮病，有种病叫橡皮病。这今年诺贝尔奖的研究哈，有种寄生虫叫做橡皮蒂，就是说它呢，那种虫是细细小小的一种丝虫，然后它会在身上钻上去，然后会钻到哪里？钻到淋巴结这边，把淋巴结堵住，然后就是一种好像蚯蚓的东西，但不是蚯蚓，那是丝虫哈，寄生虫阻塞那边，就发生什么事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你这边，比方说你的下半身这边被阻塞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的腿就会越来越肿，越来越肿，肿跟大象一样。我的弟弟有弹性，就没有，因为人的皮肤是有弹性，所以真的真的，那是发生在那个非洲啊，或是一些像是对，那可怕那种病就是会害死很多人哦。所以呢，这叫橡皮病。那那个诺贝尔奖那个研究就是发现一种药可以治疗。我再给你看一下那个照片。橡皮筋就可以。怎么爆掉？不会，因为我们的皮肤是有弹性的。好，好，等一下再给你看哦。所以这个，所以总而言之呢，如果你的身体被那个寄生虫呢所寄生的话，你会得到橡皮病。那你的下肢啊，哈，就会怎么样肿大，好，就变成这叫橡皮病。好，那同学，那我们刚刚提到几个现象，我们稍微再把它复习一下。第一个，淋巴系统哪些构造？淋巴管、淋巴跟淋巴结的，我就不写液了，好，就淋巴哈。好，有这三个部分。那淋巴怎么形成的？是从哪里跑出来的？微血管的血浆渗出，对不对？然后流到组织变成什么？组织液。组织液再被谁回收？淋巴管回收才变成什么？才变成所谓的淋巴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第三个问题来这边，我要稍微归纳一下。淋巴系统其实国中基本上可以讲到三个事情，第一个防御，对，当然你说过滤就是防御的作用，好，就是那个它跟那个身体的防御有关系，身体，因为它可以帮你，因为同学我们的血液中的有白血球，对不对？血液循环白，可是白血球其实基本上一直流来流去，很难去顾到那些血浆里面的脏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可是呢，淋巴循环就可以帮助我们比较彻底的把那些脏东西怎么样，都把它过滤出来哈。所以它对身体的防御很有关系哈，就是让你身体健康，不会有这个生病。好，对啊，就像那个现在法国恐怖攻击，对不对？他们要找出那些是英国，好，这些恐怖分子必须要一个月去搜寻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那就是一种防御嘛，好，好，身体的防御哈。好 ，OK， 第二个它有什么功能？这个淋巴除了这样子就没了吗？对，就没循环。对，它跟循环有关系，所以它有做什么用？课本怎么说？它能够维持什么？维持血恒，维持循环，血液组成。对，维持，再说一次，血液组成的恒定。为什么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因为你血液里面要有血浆跟血球，对不对？那血球基本上不会跑出来，除了白血球可以做这个事情的，它就有一个穿墙。基本上血浆
就一直流出来，一直流出来，那跟血液不是越来越浓嘛，对不对？都是血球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它会做什么事？它会回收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系统呢？维持血液恒定，对不对？体积的恒定，哈，体积恒定，你才不会越来越少嘛，哈，体积的。好，它帮我们回收这些流出来的血浆，好，这是第二功能。第三个功能还有一个功能很特别哦。第三个功能你们大概很难想象，跟小肠有关系哦。小排便。小肠里面有两套吸收的系统，一套叫做微血管，一套叫做什么呢？乳糜管，还记得吗？就是我上次不是有说过，那个小肠绒毛有两条血管嘛，一种叫做微血管，一种叫乳糜管，对不对？那乳糜管的功能是什么呢？它可以吸收脂溶性的养分，所以呢，在这个，所以其实淋巴管里面装的东西有点油油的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因为它会吸收那个脂溶性养分，就是你吃的油跟你喝的水是两套不同的回收系统。你喝的水呢，或是矿物质是走血液循环比较多，那你吃的油就走什么呢？淋巴，就走淋巴循环了哈。所以呢，在小肠里面呢，小肠的淋巴管我们叫做回淋管，小肠的淋巴管可以吸收脂质，可协助脂质的吸收。好，这个小肠的淋巴管就叫做乳糜